Thank you.
刚刚有同学点歌那个杨绍曾老师的谣传，好的，很抱歉啊，这位杨老师也在几年前过世了，那我们有一位同学打电话给他的孩子杨树光杨老师啊，他早上也来了，可是忘了给他介绍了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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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无相关。
老大，很抱歉啊，这位杨老师也在几年前过世了。那我们有一位同学有打电话给他的孩子杨淑光杨老师啊，他早上也来了，可是忘了给他介绍了。哈哈哈哈哈！